标题叫动物体构造与功能，所以这一节讲的是动物生理的部分。那我们三之一讲的是循环系统。在一开始我要先解释为什么我们动物的构造与功能哦，我们先要从循环系统开始讲。因为按照演化的顺序，生物的各系统最早演化出来的是消化系统，然后才演化出循环系统，然后再演化出呼吸系统，应该是先消化再循环再呼吸。可是我们在教学上却把循环放在第一节，是有原因的。因为你看这个示意图，我现在框起来这个圈圈就是所谓的循环系统，以心脏当作帮浦，就是推动血液的动力来源，透过动脉跟静脉运输了物质与气体，当然气体也是物质，那我运输了养分氧气，然后到了组织分解，然后有氧呼吸产生二氧化碳和过多的废物们。所以你看这是循环系统在做的事，循环系统在中间哦。好，那我们看什么呢？我们最早演化出来的系统是消化系统，它在这里，你吃了食物，在消化道中分解它，吸收小分子的养分。你吸收的养分如何送到组织细胞去呢？透过循环系统做运输。好，那养分送到了组织细胞，把它分解掉，产生了过多的废物，例如尿素、尿酸，怎么把它送到泌尿系统排出呢？透过循环系统。那你的呼吸系统获得了氧气，你的氧气如何送到组织细胞去让它行有氧呼吸呢？循环系统。那我们的组织细胞得到氧气行有氧呼吸，产生了二氧化碳，过多了怎么办？要由呼吸系统排出啊。怎么把二氧化碳从组织细胞送到呼吸系统呢？循环系统。大家到这里我发现一件事，所有的系统都透过循环系统来执行功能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要先介绍循环系统，它不是演化上最早演化出来的系统，但它却是所有生理系统都赖以为生的系统，它是所有系统的桥梁。好，所以有一句话我觉得这句话描述不错，就是循环系统是各生理系统之间的桥梁，它连接 everybody。 你看所有的系统因为它都连在一起了，而且所有的系统在执行功能时都要透过循环系统来执行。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等到我们这一节讲完，讲完循环之后，接下来讲消化，再来讲呼吸，再来讲其他的生理系统，你就会看到血液循环都在里面扮演角色。所以我们第一节我们先讲它，因为它串起了各其他的循环，其他的生理系统，它是各种生理系统之间的桥梁，所以在功能上它很重要，先介绍它。就算它不是最早演化出来的，好，它其实是第二个演化出来的。好，这个示意图可以看到，好，这个图呢，除了介绍了循环系统的重要性之外，还给大家看一个东东哦。我现在画斜线的叫做体外环境，体外。那所谓的体外环境，这就在你的体表外面吗？不止，体外环境包含消化道，因为消化道的嘴巴一直空到食道、到胃、到小肠、到大肠，是不是都跟外界相通？所以我现在用红色写的这个斜体的部分也算是体外环境。不止哦，泌尿生殖系统，你的尿道、膀胱里面的空间都属于体外的环境，因为跟外界相通。好，所谓的真正的体内环境是这边提到的，我用另外一个颜色好了，就是你体内组织、组织液，这叫体内环境在里面。好，所以你的身体可分为体外环境跟体内环境。体外环境包含你的消化道内的空腔、泌尿生殖道内的空腔，它们都算体外环境哦，因为它跟外界相同。但是你的血液跟你的组织里面的空间或组织就属于体内环境了。好，而在体内环境中，循环系统当然扮演了很重要的角色。好，就它。好，以上这个图介绍了为什么循环系统这么的重要。我们先介绍它，它是各生理系统之间的桥梁，它连接了 everybody。